林义士从政14年，他却栽在一支录音笔上面。从政了14年，他被谁给栽了呢？被陈启祥。陈启祥又称为高阿祥。高阿祥他为什么会有这个外号？因为他时时刻刻出去谈生意的时候，他都会带一支录音笔。而这支录音笔呢，他把对方的音录下来以后，作为他的一个备案。以后呢，如果有任何的事情，他都可以把这录音的资料拿出来作为一个举证，或者甚至作为一个要挟的对象。华干，好像他这个录音笔的案子还不止一件而已哦。讲得完全正确，我看到这个故事哦，我心里就想到一个台语歌，叫做“假不行哦，假不行啦”。啊，那不行你知不？不行，以的2005到2009年之间，就跟两位里长因为脱硫渣的事件，为什么你知道吗？因为这两位里长连续要他跟另外两个厂家、三家厂家，听好啊，每一家一个月要给我64万，三家快200万，付多久？连续付了4年，总共得款5610万，不付是？不付我就围场，把你围起来。结果他们还真的哦，刚开始的时候让这个厂给中钢不能供料给他们，就不准供料给他们，不然就围场抗争。中钢真的吓到说啊，拜托，你们这三家哈，包括陈启祥的这个公司地勇哈，你们自己跟李明协调好，我们中钢不是不管这个东西，请你们自己处理。就他们处理以后，真的每个月给哦，64万、啊，64万，我每个月提供64万，60万、回馈金啊、哦，对，目前好 ，OK， 很多是重判了，一个10年，这首二，一个3年啊、哦，这个是啊、哦，他现在已经打到3审了，所以我们就要讲说，为什么叫高阿祥？高阿祥就说，我一定会设一个局让你进来跳，今天如果你跟我有任何生意上的往来的话，我都会准备一支笔给你。然而亲爱的林医师，他都没有看出他已经被录音了，这个是我最百思不得其解的地方。高阿祥在地方上有这样的称号的原因是说已经有这样的风声，但林医师却不知道他有很多很多的，就是说在地方上的一种传闻，就比如说曾经有环保，大家都有耳闻，环保局的人跑到他们公司要追查，他竟然把到货柜里面的时候，要查案的时候，他把货柜反锁起来，就不爱放你出来。你有没有看过这样子的业者？做到这样子？对，因为执法人员这么嚣张，执法人员，你把执法人员，你限制执法人员的自由，你触犯了很多条罪。他竟然敢这样做。还有，他早年是因为比较爱刮哦，爱赌，所以说他其实结交了一些朋友。他在事业上面，他也需要一些道上的朋友相挺。所以事实上，他虽然做了22年的这种废料回收工程，但他事实上照他的讲法是说，他能够放在口袋里的并不多，因为他花的很多，花的很凶，很多都是这样花费出去了。因此，他认为这一次林义士的做法也是逼他走到绝路，所以他才要玉石俱焚。所以高阿祥他在地方上已经这么有名，大家都知道他在做事情上都会留一手人去。目前呢，林义士他从政已经14年的时间嘞，从政14年了，经验真的是蛮丰富了。他会不知道高阿祥他会做这样的事情吗？他会不知道高阿祥会给他录音吗？林义士还是说他完全不在乎，他无所谓，他不怕，官太大了，有什么关系？我是马英九身边的红人，我完全不怕。不过有些人是这样觉得，就是说可能一个人的外表可能会骗倒人，你知道吗？就我们去看陈启祥，他的外表其实看起来就忠厚老实，你知道吗？所以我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大家都说吼，有很多人在传说一定地方的时候，嘿，性格吼就土地的啦。什么叫土地？换算成国语的解释，就是说他是一个憨厚老实的乡下人啊。好，可是你看这一次所公布的一些录音哈，来，我们找了几段话，你说他是不是真的很憨厚老实？我们来看哈。他这个可能用台语讲会比较贴切一点啦。他就说，咱做事的人较单纯、简单啦，那么就八个的啦。意思就是说，我是一个简单的人，我不是会东搞西搞事情的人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到在一段录音里面，他是这样讲：你现在是秘书长呢，好，你现在是秘书长，那中年的党的啦、管的啦、观众拢你管的，你一句话吼，别人嘛唔敢讲啥，话嘴也跟党。我知道你有这款实力啦。讲实话，伊这一点啥，伊个婆，你知无？把他捧得高高的，我知道你有这个实力。好，你再来看下面哦。他下面还讲说，坦白讲好啊啦，顶一届2年前你讲要6300万，啊，
咱就做甲足辛苦啊。即届你讲你要八千三，啊，我嘛老实讲足忝，什么意思？他开始诉诸于情，你知道吗？哎呀，你跟我拿这么多，我其实很痛苦，你知道？啊，况且才刚纠结，所以你看到、哦、其实很多人都会觉得说，哈、哦，他是一个个性比较耿直，甚至还讲说，哎，林医师他当选那个行政院秘书长的时候，要曾经要找陈启祥去，就陈启祥说，啊，我们这真卡人吼、哦，弄。啊，请差哈，他请菜啦。阿麦给我请 CB 的，我请没关系，所以他不愿意去，你知道吗？不过很多人就觉得说，他可能林义士可能是因为这样栽在他的手里面。为什么？那请龙龙就让他哇，不要这个光哈。刚刚我们这两个敢跳，就觉得这个人奸诈狡诈的时候，我可能做什么事情都会防着他。可是不是陈启祥，他因为他的这个个性跟他的作为的时候，会让林义士可能会放松戒心，你知道吗？不过现在就有传出来，就是说，哎，陈启祥为什么这一次决定选择玉石俱焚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认为哦，林义士。自己来想靠谁啊？什么叫做靠谁？就是他依靠他的权势就已经无所畏惧了。因为现在就讲说哈，因为陈启祥他当时有传出来，就是说因为他通通都被断掉，所以他的公司其实都已经要倒，他拿不到这些货源，他的生计也没有办法，家庭啊、公司员工啊什么通通都没有办法维持的时候，他有找到高雄的地方的人士去找过林义士，跟林义士讲说，其实我手上是有资料的，所以林义士已经知道他手上有资料。有录音的没有错档案，所以这一次让陈启祥他会这么生气的原因也就在这里。他认为说，那你是不在乎嘛？对，他认为说我已经告诉你说我有这些保命的东西，而且如果今天摊开来的时候，可能你跟我大家都不会好过。可是现在大家就觉得说，可能林义士会觉得说，啊，你起码是提钱给我，我哪有代志，我倒你嘛无卡好鬼啊、嗯，所以才会认为说到最后陈启祥会讲说，林义士这届安尼吼，想扣谁啊？想扣谁啊？所以林义士他的做法。钟伯，是这个听起来林义士好像还蛮嚣张的、哦。对，两个月前 他好像官逼民反，是不是、啊？是，但这是陈启祥讲的啦。因为我个人觉得是狗咬狗一嘴毛，狼狈为奸，满、哦、嘴毛了。对，满嘴毛、哦。然后你硬明明自己也做错事，然后你硬要说什么官逼民反，然后替自己找借口。是，不过哈、哦，你刚刚讲到就是说这个态度的问题啊，我倒是可以讲一个故事啊，就说两个月前桃园有个国中生，因为喜欢骂一个不雅的文字，老师就罚他国骂造20个句子。哇，他想很久很累，你知道吗？最后呢一句话叫做造句辛苦，我不干了啊。怎么会辛苦呢？你去问林义士就好了嘛。为什么呢？为什么？因为今年农历年前啊，这个他的办公室主任聂存贤就打电话给这个陈启祥、嗯、来让陶给委员被改的供哈，讲什么？就是讲那个8300万现在怎么样意思这样子、嗯、那结果呢，陈启祥就没钱呐、啊、就不想给嘛，那不给怎么办？就虚与委蛇。结果林义士非常生气，电话一拿起来打电话给陈启祥，劈头就骂我的叉叉叉，我的叉叉叉叉叉叉叉，就一直骂哦，你知道骂多久吗？他就一直骂，结果骂了，请看，因为我真的我不会啦，因为我真的就跟我们这位国中生一样哦，华盖写了8分钟哎，对，他写了8分钟几个字，他讲的没错，就是骂了8分钟，因为我真的就跟这位国中生一样，我觉得哇，真的我不太会骂，造句很辛苦。好，你知道陈启祥听了之后作何感想？我一个60几岁的老头子。啊！听你一个40几岁的人在那里骂，然后我摸摸鼻子，最后你又叫我再去，好像要被给回西内，然后还要再奉上8300万，我干嘛要搞成这样啊？对，所以才会有后续的种。这么离谱的事情，年纪这么大了，被人家骂到臭头了，还要奉上这么多的钱给对方。所以我刚刚讲了、啊，他不是做了什么种的事吗？对不对？对，他做了有种的事情，他就跟他的女朋友陈彩梅讲说，我实在是气不过。我们去买录音笔，下次去见他的时候呢，我就把录音起来。所以他们就跑到了知名的卖场呢去买录音笔。那买了之后呢，他不是讲嘛，他自己是个土质的人嘛，哦，偷碟郎哈，他们连录音笔怎么用都不会。哦，所以呢，陈彩梅还折返回去问录音笔怎么使用。各位，我跟各位讲哈，我今天带来一个高科技的东西。各位，这个是录音笔。我这个不但录音在这，有没有？这边有麦克风的口。哦，不但录音哦。还可以录影，你知道为什么林医师从头到尾都不晓得他们在录音呢？因为你看我手上这个东西，看起来很今天啊，对，我如果把它别在立刚的、嗯，如果你又是穿黑西装的话，把它别在这。好、哦，我是林医师，来麻烦立刚你对着我，你是陈彩梅或陈启祥嘛？嗯，这一清二楚，我连声音录进去了，各位来宾也进去了，
你们真的觉得他身上怪怪的吗？就是笔啊，就带了一支笔而已，就带了一支笔啊。但是这支笔却让林义士这14年的政绩的生涯讲了声音都录全毁了。我要讲的是说，如果陈启祥当时有来请教我们制作单位的话，他要是带的是这个去，不止声音，连影像都进去了。这个东西可怕，这是很多现在，我不能讲太多，就是很多现在在收证的这些。就是这种台面上的在用，所以陈启祥他用了这一支录音笔把林义士的声音录下来了，也作为一个非常好的证据。但是呢，这录音笔里面录到了一个关键的字眼，林义士说国库的印章是他盖的。广告回来告诉你。